各位朋友大家好啊！这一次吸尘器行业真的被中国品牌颠覆了。这么多年没人能解决的三宗罪：毛发缠绕、吸力衰减、清理繁琐，终于在一台国产机器上彻底的被破了。它不是模仿戴森的新面孔，而是一场从结构到体验的重构。这是第一款能自己清理自己的吸尘器，第一款让头发想缠都缠不上的吸尘器，也是第一款用推入式回仓设计的吸尘器。它叫有望扫地僧，一个名字里就带着修炼的高手。他的出现就像扫地僧一样，不争不抢，却一出手就惊艳整个行业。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位吸尘界的扫地僧到底有多深的内力。外观是有望扫地僧给人的第一重震撼，它不像传统吸尘器那样臃肿复杂，也没有戴森那种机械堆料的炫技感，整机线条干净利落，从机身到基站延续了有望一贯的极简科技风。最核心的改变是这个推入式基站，底部导轨区还加入了倾斜角设计，推入回仓更顺滑。传统吸尘器回仓要用手提抬对准接口放进去，有望这一次彻底改写了这一幕，你只需轻轻一推，主机就顺着导轨滑入基站，这是人机工学上的一次彻底突破，也让使用吸尘器这件事第一次变得优雅。从外观比例来看，有望扫地僧整体更修长，重心分布更平衡，不再有头重脚轻的违和感。基站体积相比前代更紧凑，但内部空间更合理。承带、滤网、电机仓、收纳仓各自独立，互不干扰。刷头、扁吸、除螨头这些配件都能一体收纳在机身内，再也不需要另外找盒子、找角落去放。颜色上银灰配色，整机气场极其克制，却有高端家电那种劲奢氛围。细节上，基站底部是触控呼吸灯环，从绿光扫震、紫光集成到晨光刮灰，每一阶段都有独立的指示灯。这一点不仅是美学，更是一种动态交互，你能清楚看到它在工作，也能感受到那种机器在思考的智能感。可以说，有望扫地僧的外观不是升级，而是彻底的重生。它让吸尘器从家务工具变成了真正的家居科技单品，这就是国产品牌设计成熟度的体现。不靠堆料，不靠噱头，而是真正懂用户。如果说外观让人觉得舒服，那功能就是让人拍案叫绝。官方定义为3大全球首创加2大行业创新，这听上去有点夸张啊，但是你真正了解它的工作逻辑，就会发现这些首创不是噱头，而是一次次把用户痛点掐灭在源头的工程创新。第一项，零残扫震地刷，它直接抛弃了吸尘器沿用几十年的滚筒刷结构，采用仿生扫震式设计，胶条和毛刷同步往复运动，像上万个小扫把在地面同时起舞。这意味着长发、宠物毛、地毯绒全都无处可缠。它不靠刀片切割，不靠辅助刷条，而是从结构层面断绝缠绕的可能性。在地刷内部，皮带组负责减速与同步，让扫震动作更稳定。吸灰口3槽导流结构，让大颗粒脏污沿气流顺势进入风道，吸力稳，轨迹准，刮灰干净，用3个字形容就是稳、准、狠。第二项就是内外双刮自集成系统，这套设计可以说是把自动集成推到了 3.0 时代。市面上常见的自动集成其实是抽吸，灰尘抽出来了，但滤网海帕依旧沾着一层毛发与浮灰，久而久之吸力衰减，2次污染。有望在这里加入了2道机械刮环，外环负责滤网，内环负责海帕，每次集成自动刮2遍，彻底清掉附着物，不留残灰，从此告别假自动，真正实现一吸一清，吸力始终如新。第3项就是推入式基站，听起来只是交互升级，但对用户体验的提升是质的。过去的吸尘器像是工具，而这一代有望它更像是伙伴。
推入寄回舱，自动集成、自动清洁、杀菌除味、一气呵成，这才是真正意义上的闭环清洁。除此之外，还有2项行业创新：全链路自清洁系统，让地刷、风道、尘杯、海帕全部自动清理；还有耐克自研950瓦巅峰电机，转速高达15万转每分钟，电机输出480 AW 吸力，38千帕真空度，同时实现了高效散热和长续航。搭配3200毫安时电池包，实测续航可以达到90分钟左右。再加上 AI 智能吸力调节，150度滤光显尘系统，6+6重过滤结构，基站迷宫降噪、活氧杀菌层带，让整机形成一个全自动清洁生态系统。它不仅能让地面干净，更能让机器自己始终干净。换句话说，有望扫地僧的核心逻辑是，不是你在打扫，而是机器在修炼。这就是扫地僧之名的真正含义。各位兄弟们，几天实际试用下来，有望扫地僧确实配得上行业首创4个字。在 AI 模式下，续航42分钟，轻柔模式也能跑到76分钟，强劲模式全功率950瓦，也能坚持个20多分钟。轻柔模式一次清完全屋，还剩75%的电量。AI 模式剩一半，也就是说
续航充裕，吸力够猛，真正覆盖全屋清洁。150度滤光显尘系统非常实用，地板、床底、沙发缝那些看不见的灰一照就亮，清洁效率明显就更高了。而零缠绕扫震地刷是我认为最有突破的地方，它确实需要一点适应的时间，因为它的震感比传统的滚刷更明显，但习惯之后你会发现那种震扫的干净程度是滚刷比不了的。还有抗缠绕的问题，头发不是不容易缠，而是根本就没法缠，全部被一次吸走，带到成盒内部。还有一点就是落地的窗帘，地上的数据线、电线再也不怕了，它们不会被吸进去，这点体验非常加分。双刮自集成系统的升级也确实有效，内外2道刮灰环，每次回仓都会彻底的清理内外滤网，尘被刮得很干净，吸力也不会衰减。整体来看，有望扫地僧就是一台把打扫变成修炼的吸尘器，它解决了吸尘器行业3宗罪：缠发、衰减、繁琐，让清洁这件事第一次变得轻松又优雅。如果你家里有宠物，有毛发困扰，或者你厌倦了手抠尘杯、清滤网的那种烦，那么这台机器确实值得一试。它不是最便宜的那台，但它会是最省心、最干净的一台。当然，接下来我还会对它做全面的拆解，到时候我们一起看看这套零缠绕加双刮加推入式的结构到底是怎么在电机和机械层面实现的。测试为了了解，猜是为真相，认真车载客观输出。我是你我车载，非常感谢各位朋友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有你们的陪伴，才有我一直猜下去的动力。这期视频谢谢大家观看，咱们拆解篇再见。